细数演员们的工作病例：高以翔离世，李现胃炎骨折，王宝强受伤。娱乐圈演员这个行业是有非常大的危险性的，今天我们就来说一下有多少演员因为工作的关系导致自己的生命受到了威胁或者各种受伤。李现是今天夏天突然红起来的一个男星，在以前没有红的时候出演了很多的作品，非常优秀，只是个人一直都不被关注到。李现也非常的努力，长时间的高强度拍戏导致了李现自己身体患有慢性胃炎，腰肌劳损，手指曾经受过伤，可见演员这个职业是有一定的危险性的，还是希望他们在演戏的同时注意一下自身的安全。吴京相信大家都认识，因为出演武打剧而出名的演员，因为《战狼》第一部和第二部都收获了很大的成就，但是因为拍摄这两部电影导致了如今的腿部受伤，很可能就拍不了电影了。在拍摄《攀登者》的时候，吴京也是腿顶着腿部受伤上场的。王宝强参加《真正男子汉》综艺节目的时候，因为军队的训练强度比较大，有的时候还有一些比较高难度的动作，王宝强在有一期节目中不慎摔伤了腿，导致腿部骨折，在医院住了很长时间，